且孩子以后遇到任何问题都可以找我，好吗？对于每一个孩子，我都是一辈子的照顾。他们其实是家苦蛋打的孩子哦，他们是底走入户，然后他们的茫然，他们的单纯，他们的简单，他们的那个真的看到那三个母女三个人是不知所措，然后没有想法，完全没有想法，那就很简单，他们恐惧害怕又期待又希望看爸爸的最后一面，遗体的最后一面，他们不敢说，因为他们是当没钱，完全没有，而且他们真的是家里就是救助品。这次就发起美金的零钱捐，是因为我想很多国人都会出国，那不管在外币也好，就出外银刚刚都没涨，我都改变，其实那个放着丢着也丢着也丢不掉，放着也用不到，那把那些钱捐回来，零钱捐其实各国我们的都收，我们都可以收。那你看我如果包着这些零钱过去，不光是火化哦，跟他挥霍的说按两千美金啦，还不含塔位，不含金刀啊，不含浅沙，不含还不含洗窗洗大吉，还不含夷陵，还不含什么都不含，就是光是他说火化会就要两千美金哦，这个真的很夸张。然后他的签证，我们感谢外事部哦，他用三个小时核发他孩子的护照，这个是我最感谢的，他用最快的速度。然后一般到越南的话是要签证，然后他们给我们落地签，可是落地签也不便宜的。落地签的话，你如果超过时间的话，如果明天才到达是300块美金一张，300块美金折合台币就快1万块。落地签，只是希望你以后有个，他就是说人家都有爸爸，他可能想说带回来就是可以放在那里。小孩子多久没看过爸爸了？有十几年了。你常常会想爸爸吗？有啊，我有时候会问他们，他们会犹豫，然后跟我说，其实是会的。他有时候开心的时候，他们就会说：“哎，他爸爸小时候也帮他们买过玩具。”